4月初8，你就富拉山做车轮粿，做车轮粿就咱这个有诶细汉，较早就有诶细汉，较早无注意用啥山拢无啊。就是讲做这个车轮粿，做这草仔粿，互囡仔食，囡仔食较袂生头壳尾，较袂生粒啊。嘿，若7月就是七娘妈生，就做这车轮粿。我就是做车轮粿是用迄烧龟粒、烧圆啊，烧圆创7碗的就去摆，一碗3粒，创7碗去摆。甲迄个囡仔搬罐，囡仔大7娘妈罐啊，一年换1摆。这炒啊，毋是普通的炒，毋是我凊彩慢慢地，你就来炒啦吼，爱炒。我开猪炒啊，加使调。你若是4月8吼，就爱焖8项，算8项的炒仔。若7色就创7项的炒仔落去做，安尼落去做，安尼就掺个切幼条，就爱掺个粿落去煲安尼。我是讲即马，教一寡互恁食的。我袂使炸去，你知无吼？袂使炸我，有人要学，我就爱教放一寡互食。即个传统的，莫用无去，对无？莫用拍教，莫叫无去。教一寡恁遮少年啊，吼，都大家拢学，拢点起来就去做。